如果您愿意吃土豆粉，不愿意去外面吃怎么办？今天我来教你做一个家常版的土豆粉，特别好吃。如果您学不会，我拿着锅和土豆粉去你家去教你，你看行不行？准备一袋鲜的土豆粉，再准备自己爱吃的火锅丸子。你也别闲着，帮我切点葱姜蒜。起锅烧油，加入红油豆瓣酱、火锅底料，炒出红油，加入葱姜蒜，炒香加水，加入半勺海鲜酱油，盐、鸡精、白糖调口，盐可以少放一点，因为豆瓣酱、火锅底料都有咸淡。开锅加入各种丸类，丸子煮熟下入土豆粉，然后咱们小火再煮两分钟就可以。老易主页分享了几百道家常菜，都特别特别的适合在家里做，给亲戚朋友露一手，又简单又好吃。如果您有缘点开这个视频，麻烦您给老弟点个双击加个关注，方便您日后查找。先谢谢大家了。最后，咱们下入自己爱吃的青菜，喜欢吃素的也可以放点陈醋，味道会更好一些。家常版的土豆粉咱们就制作完成了，看看您想不想吃，有没有食欲？这个汤都可以喝了，老香了。如果您学会了，记得给老弟一个双击，感谢支持。